先夫人委实好厨艺啊，将夜华君调教得如此好。哎呀，不对，他那夫人早已魂飞魄散，今日提起来岂不是揭人伤疤？他懂你一般，只会在我做饭时烧火添柴，也不知道遇上我之前，他在军机山怎么活下来的。 怎么不说话了？怕你伤心，不知道说什么。素素，你看，都伤心过头了，都将我叫错了，不是？你去过东荒吗？东荒。 昔日我和石榴师兄去东荒玩，这太子该不是找到什么线索了，猜到我是司音了，所以才拿小团子做借口来狐狸洞常住，想要找回师傅的仙体。这么看着我干嘛？一脸心虚的样子。没有啊，啊，你这个菜快做好了，虽然不知道味道怎么样，你这个样子倒是挺像个厨子的。 变成貔貅多好啊！这样为父带你回天宫时都无需疼你，将你团起来滚一滚，就能滚进你的青云殿了。父亲是坏人。如今你倒是找了好靠山。没事啊，芊芊，来，你要多补一补。 阿离，来，你要多补一补。嗯。尼古叔叔，你要多补补。芊芊，替我批出个书房处理公文。你要处理公文？ 我要在这儿小住几日。哦，米谷，去把之前四哥的房间收拾收拾。好，我现在就去。 叫谁？姑姑，这是太子殿下案前私墨的文官，嘉云行军。这个是太子殿下私战的天书行军。姑姑，姑姑，殿下昨日吩咐过了，日后的公文就送往这里。送公文？姑姑放心，小仙只每日晨起来一次，拿走前日批好的，再送前来代批的即可。 那这位姑姑，请放心，我就是来保护殿下和小天孙的，但绝对不会打扰姑姑和殿下的生活。给姑姑请个安，就会在姑姑眼前消失。没有殿下的准许，姑姑是绝对看不到我的。
你说君上让家云他们把公文都送到了青丘，是这样的，娘娘。方才家云回来，讲给君上寝殿里的人听的。君上不过在东海与白浅见了一面，怎么就要去与他住在一处了？都说九尾白狐天生媚态，又善用迷幻术，奴婢猜想，怕是对君上。 做了什么不堪的事，勾了君上的魂。天生媚态又如何？当初还不是被一条小八蛇抢走了二殿下？我做了那许多事，受了幻眼之苦，献上结魄灯，才得以入住洗梧宫。 只因身为青丘帝姬，就平白的占了这正妃之位，这世间事还真是不公平。是啊，娘娘，咱们要赶快想法子，好好教训教训她才是。不，她是青丘女君，四海都要尊称一声姑姑的人，又是天君亲自定下来的太子妃。 与他硬碰硬，并不能讨得什么便宜。难道娘娘就这么忍了？不，这不是忍不忍的问题。我当初能走到今天这一步，在夜华不愿意的情况下，还能入住洗梧宫，能让这四海都认为我是这洗梧宫唯一的宠妃。 靠的不是忍气吞声和硬碰硬，靠的是这。娘娘说的是，当初天族因为二殿下退过他一次婚，所以天君绝不会允许夜华再做什么。我本以为。 夜华会记挂那个死去的素素，不会轻易娶她。可谁知道只去了一趟东海，就被她勾了魂。新奴要想排除掉这个障碍，最好的方法就是让她主动提出退婚。主动退婚？不错。 他对夜华又没什么感情，自己又是青丘女君，如果让他觉得跟夜华在一起处处受限，不舒服不如意，一怒之下，他说不定真的会退婚。即便不退，也绝不会给夜华什么好脸色。不错，不错，还是娘娘主意好。 你现在就去青丘，按照我的意思，给那位上神传几句话，让他也晓得这天族是有规矩的。他和君上虽有婚约，却未成婚，如此日日交颈而卧，不成体统。先杀一杀他的威风。是，奴婢这就去。